万国马克18飞行员仿品那么多，该怎么建立呢？正是因为这款是万国入门级腕表，又恰好是这个款式，所以让鉴定显得非常的有难度。我们来分享一下如何简单的分辨这款腕表的真假。我们明显的可以看到这款腕表12点钟位置有万国的 logo 字迹呢清晰这款表呢是一个黑盘的，现在二级市场的蓝盘都会比黑盘的价格呢要贵一些。这是万国大三针带日历的基础款。我们在放大镜下看一看这只表的细节我们可以看到表针的中心是一个正圆非常的圆润没有过多的毛刺这个针尖部分是做了一个圆角的打磨处理是一个弧形的。这款表的夜光并不是你想象的那样，这些数字其实它是并没有夜光的，它的实际夜光效果是这个样子的。飞行员马克系列呢有16、17、18外观呢都极其相似那么该怎么分辨可以看表盘的6点位置X 呢代表10V 代表53条杠代表3加起来呢就是18，所以这款呢是马克18。后盖中心是一架飞机飞苗呢对飞机不是很了解大概呢是轰炸机吧。做工也是非常的精致打开后盖有一个防磁盖板，揭开后呢就可以看到机芯打磨的是非常的漂亮。其实这个机芯就是金磨的 SW300并不是万国的自产机芯没有过多的看点这款腕表的工价是3万多一点但是它这个配置是有点对不起它的价格但是呢万国品牌在世界名表排行靠前，它的这个价格完全是靠品牌支撑的。如果你非常喜欢这个品牌，那么还是值得入手的。屏幕前的你是如何看待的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感谢各位，我是钟表匠飞秒，感谢观看。记得关注再走哦。